是。大家好，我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单锅抽吸爆米花机的操作方法。第一步，我们接好这个电极。这款机器的话可以交直流两用，是在这个转动的情况下。电极的话，这里就负责一个正负极，红色接正极，黑色接负极。如果说是用交流电的话，直接我们有充电器接在这边接口，插上交流电就可以了。这接好之后，这个呢是开关，是开关，然后这个是煤气灶开关，尤其是在这个打火的情况下，我们要打火的时候是按住，然后慢慢旋钮，这样就很容易打着火。如果说你很快速的去打的话，那个就很难打着火。做爆米花的话，我们主要就是一个爆米花油、爆米花玉米，然后一个爆米花糖。这条我们这个比例的话，就是100克的玉米，50克的油，50克左右的糖。如果说是玉米的话，变成200克，油的话就油到100到150克，玉米也是100到150克。这款机器的话，总可以爆200克玉米，150克左右的糖，150克左右的油。现在我们开始操作。第一步打击旋钮，第二步打击加热，可以把它调到大火。这一包3合1玉米呢，是我们机器随机配送的。加油！加玉米。接着加糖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在做爆米花的时候，我们加了3份原料之后，爆破声音会从小变大，然后从大变小。在这个爆米花爆好之后，倒的时候非常关键，大家在这里要特别的要注意。现在已经开始爆了。爆米花的话，这个声音由小变大。现在声音就是特别大，特别大的情况下呢，就是我们考虑要关火，然后打开，再把它倒出来。这样就工作 OK 了。